Hello， 大家好，我是 BN。今天这一则影片呢，对于许多有在收集球鞋的鞋迷来说呢，应该是非常兴奋的一集。今天这一集的主角呢，可谓是近期最具有意义的一双鞋了。它不仅堪称是梦幻一品，再加上一些特殊的因素，想必今天这一集应该是十分有亮点。我们就赶快来看看今天的主角是哪一双鞋吧。至于是什么特殊因素呢，就让我卖个关子，等一下再告诉大家。首先，赶快欢迎我们今天的主角。噔噔，就是 KOD Cloud 出的 Kiss of Death 的最终章，想必之前有看过影片的人都对这个鞋盒呢并不陌生。这就是继之前 OG 版还有第二章茶系列呢，它的一般试售款都是这种黑色的鞋盒，然后在边边会写上凝结集团。它的鞋盒边边打开来会是有仿金色辫子的细节镶在鞋盒边边。你一定想说，哎，这个就跟之前的 OG 版的鞋盒没什么两样，顶多只是里面的鞋不一样而已，有什么特色呢？就让我们欢迎今天的大魔王。今天的大魔王就是这一盒，第一眼看到可能会想说，这不就是一般的瓦楞纸的鞋盒吗？有什么特别的？但是看到开口这边，大家应该就知道了吧？是 Nike Air Max 与 Clot 的联名商品，这边有写上 Solar Red。为什么跟一般的鞋盒这么不一样？外面还罩着一层瓦楞纸的盒子呢？想必试货的老鞋迷呢就知道。就让我们揭晓它这个盒子里面是藏有什么东西吧。没错，就是天书版本的鞋盒。这次 Clot 与 Nike Air Max 1系列的最终章带来最神秘的一双鞋 Solar Red， 用 Solar Red 来作为完结篇。这双 Solar Red 之所以会出现呢，是因为 Kanye West 在2006年的时候有举办了 Touch the Sky 的巡回演唱会，当时 Clot 适逢在推行《死亡之吻》与 Nike 的联名，所以就为了 Kanye West 打造了这款以粉红色跟红色为主的限定版本。当年只制作了4双，那这双鞋的定位呢，是比亲友限定还要再更加的稀有，在鞋迷的心目中呢，是非常难取得的梦幻一品。白话来说呢，当年就是你有钱也买不到。没有公开贩售，这15年来呢，也没有透过任何管道去贩售类似款的配色。虽然在这中间的几年呢 ，Air Max 的 ID 系列里面有类似的配色，不过在推出不久后呢，就将这款配色下架。所以呢，这双鞋就成为了球鞋界的传奇球鞋，应该是只有品牌主理人还有 Kanye West 跟某个重量级人物才拥有的4双鞋。今年以这双梦幻鞋款呢作为复刻的最终章，有推出了1000款的限定版天书鞋盒。这个天书款的鞋盒呢，跟之前2006年推出的鞋盒呢几乎一样，跟一般鞋款比呢，它在上面印制的贴纸呢。都是一样的，上面写了 Air Max 1。天书款的鞋盒呢，非常的精致。这边有用类似象牙材质的这种书扣，打开之后呢，首先会看到一个 Nike 的纸板，再把 Nike 的纸板打开之后呢，就是今天的主角啦。天书款呢，因为比较特别嘛，所以它的衬纸呢跟一般的鞋款也不一样，它是用比较厚的纸，然后在上面印制上跟鞋盒上面一样的印章。特殊的衬纸打开之后呢，就是球鞋本人啦。其实它跟一般款的鞋盒呢，只差别在它的鞋盒还有这张衬纸。这张衬纸展开以后是这样，就是用大大小小的印章去呈现。还有一个不一样的地方呢，就是天书版的鞋盒呢，其实只有1000盒，所以它在里面的每一双鞋呢，都会附上一个吊牌显示它的编号，就是第1000双里面的第几双。其他的部分呢，都跟一般鞋是一模一样的。接着我们来看一般款的鞋盒长什么样吧。其实就跟之前 OG 款跟茶系列的一样，用一般的黑色鞋款，然后上面有写上凝结集团，鞋盒旁边有仿金色的辫子，但是它的衬纸呢，就跟天书款是不一样的，它是用滑面的，然后上面印上了辫子跟 Clot 的字样。那打开呢，里面的鞋其实是一模一样的，只是缺少了那张编号的吊牌。跟之前的鞋盒一样，里面也是有打上穴位，还有一张参考图贴在上面。OK， 那就开始介绍我们今天的主角吧。这一次的 Kiss of Death 系列呢，对 Clot 来说应该算是一个非常隆重的复刻。不仅这一次的 model 呢都找了主理人 Edison Chen 来担任之外呢，这双亲友限定的复刻版还特别找来了知名的摄影师为他拍摄一系列的宣传照。再加上他用了像是武侠小说里面才会出现的那种天书的方式去制作鞋盒，不仅复刻了当时的想法，也再一次将东西文化结合。所以呢，这双的天书鞋盒款呢，其实应该在售价会非常的高。虽然这双最终章的颜色配置呢，并不像 OG 款这么鲜艳，也没有像茶款一样颜色这么的丰富，但是这双呢，在当年是最难入手，所以呢，更别具意义。这双的配色呢，跟15年前大致上是相同的，不过在鞋子前缘延伸到鞋后跟的最下面这一块的颜色呢，跟之前的版本有一点点不太一样。复刻版的呢，是用有一点灰蓝色的麂皮材质去呈现。15年前的版本呢，看起来是比较有点偏黄的颜色。在鞋子侧身的地方呢，用桃红色的皮革，然后 Zoosh 采用了暗红色，跟天书款的鞋盒呢，有一点颜色上的呼应。它跟之前 OG 还有茶系列的不一样呢，是它在前面鞋子前缘的这块呢，由 PVC 的塑胶板呢改成了网状的材质去呈现，这样不仅能达到透气的效果，你穿在里面的时候呢，也比较不会有雾气的产生。鞋带一样是用仿皮革的那种硬材质去制作，鞋舌的部分呢是用大象灰，然后也是采用皮革的方式去呈现。鞋标是用牛巴革皮去制作，整双的呈现上面看来呢是非常有质感的。然后将 Nike 以及 Swoosh 呢用凹印的方式打在鞋标上。Clot 一直以来呢都是以质感系列，然后还有仿硬材质闻名的，所以呢它在这双上也运用它的强项，将这双的材质调配的很有质感。之外呢，它在鞋带的部分呢也让人感觉有那种比较硬的皮革感。另外呢，它还有附赠上一个灰色的鞋带，跟鞋子中底比较有
呼应的颜色，但也是一样用了仿皮革的设计，让你觉得鞋带有一种硬硬的感觉。跟原版一样呢，在鞋子前缘的挡泥板外侧呢，都有写上草鞋的 Clut， 这是鞋子内侧没有的设计，就在外侧会印上 Clut 的钢印。跟之前两代比较不一样的是，它后面的辫子以及 Clut 的 logo 呢，是用金色的针织去制作的，可能是为了要跟前两代有一点不一样，或者是要强调这双是特殊款，所以用了在中国文化上面代表比较具备价值的金色去呈现。Clut 的鞋子呢，它设计都有一个特色，就是在穿鞋处这边呢，以及鞋后跟呢，都会设计的比较软，因为它喜欢将鞋子当作是拖鞋的那种方式来穿，所以呢，制作的比较软，就让你可以直接用脚后跟踩下去，然后变成有一种 slip on 的穿法。但毕竟这双鞋对一般来说其实得来不易，那我们也不是都是陈冠希，所以呢，我还是会照正常的方式去穿这双鞋。鞋垫的部分呢，左脚是用凝结，右脚是用集团，然后里面跟之前两代都一样，一脚是穴位的呈现，另外一脚呢就是跟鞋盒上面的穴位跟位置标示是一样的。鞋底的部分呢，跟鞋垫是有呼应到的。鞋垫是写凝结的这一脚呢，鞋底就是集团。它跟 OG 版比较不一样的是，它并没有把每一个穴位用彩色的部分区隔开来，它就是单一色系，但是还是有把脚底的各个穴位位置画出来，是采用冰河色系的鞋底，也比较不会泛黄。中底的部分呢，是用灰色去呈现。在这个透气孔可以看到 MX 的气垫部分呢，是跟 Zush 呼应的红色。尺寸建议的部分呢，跟之前两代其实都一样，是正常的版型，所以你按照平常着用 Air Max One 的尺寸去进行购买就可以了。但主要还是要依据个人的穿鞋习惯去进行尺寸的挑选。这双并没有比较细长或者是鞋头比较窄，所以对宽脚板的人来说呢，也是依照正常的尺寸去进行挑选就可以了。OK， 今天的影片就介绍到这边。如果喜欢今天这则影片的话呢，记得帮我按赞加分享。对于 Clut 与 Nike Air Max One 的联名最终章有什么想法，或者是你比较喜欢哪一双 Kiss of Death 的鞋款呢，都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哦。想要第一时间接收到我的影片资讯的话，也记得订阅我并开启小铃铛哦。那我们就下支影片再见啦，拜拜。